粽子香，香厨房，艾叶香，香满堂。桃枝插在大门上，出门一望麦儿黄。这儿端阳，那儿端阳，处处都端阳。自古端午节就有食粽子的习俗，尤其现在咸粽子、甜粽子、白米粽子样式丰富，那真是每种都想试一下。但粽子好吃，却不太好消化，那就选一款好喝的茶吧。一口粽子，一口温茶。粽子和茶怎么选？这几种搭配可以试一试。肉粽咸香搭配聚美中国小神农架野茶，聚美中国雅致，口感清新爽口。或者搭配香气馥郁的天养红乌龙，去油解腻助消化。蜜枣、豆沙做馅的甜味粽子，可以搭配口感清甜的聚美中国中国红，或者搭配由松木熏焙带有淡淡松烟香的聚美中国红橙油。白粽子没有馅儿，大叶种红茶推荐给您。大叶种香气高扬，果蜜香甜，和白粽子搭配在一起，增加白粽的滋味，软糯中带有香甜。当然，如果您拿不准送的粽子应该搭配哪款红茶，聚美中国锦绣佳茗系列礼盒绝对是您的不二之选。一份茶里包含多种口味的红茶。端午有茶，粽子更香。聚美和您一起过端午，祝朋友们端午安康。